夜上海，夜上海，你是个不夜城。花丹青，夜山香，歌舞升平。Hello， 大家好，我是 AD， 欢迎收看 AD 爱理财。再过几天就是农历新年，迎新送旧之际，跟大家一起来聊一下近期引起热烈讨论的话题——中国的全面开放，同时探讨在中国开放之后会对我们的经济以及投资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影片开始之前，请大家帮我按赞、订阅、分享。看完影片之后，请在底下留言。2023年刚开始不久，许多外国的投资公司就发布了2023年宏观经济展望以及投资主题的报告，纷纷的上调了中国的 GDP 预测，基本上看好今年中国的经济表现。主要的原因有两个：第一，中国的经济将会温和回升；第二，上海 A 股的估值修复空间加大。中国经济的反弹，其实在去年的11月就可以看出端倪。在中国20大之后，从2022年10月31号开始，一直到2023年的1月5号，这一段期间，有多国的领导人都争先恐后的访问北京。先拔头筹的是越共总书记阮富仲，接着是巴基斯坦总理、坦桑尼亚总统、德国总理肖兹、古巴国家主席、蒙古国总统、欧洲理事会主席夏尔、澳洲外长黄英贤、菲律宾总统小马可斯以及土库曼斯坦总统。而且在开春之后，还有很多国家排着队等着进京跟习近平见面。这一波操作下来，各国领导人带回了不少订单以及合作的机会，尤其是德国、澳洲和菲律宾。德国一共有12家企业，包括了大众汽车 Volkswagen、西门子、德意志银行、化学公司巴斯夫、德国医药公司 BioNTech， 还有德国的宝马汽车、运动品牌 Adidas 以及制药公司拜耳等等。11月的时候都随着肖兹到北京访问做生意。澳洲的煤矿、红酒、木材和龙虾等等原物料和农产品，也在黄英贤访问北京之后重新获准进入中国。小马可斯最厉害，国事访问期间就直接获得中国228亿美元的投资承诺，而且菲律宾现在还出口新鲜的榴莲到中国去。看到这里，我想我们的华哥也会迫不及待的想要飞去北京了吧。根据世界银行2023年对世界各国 GDP 的预测，结果是发达国家包括美国 GDP 为 1.78%， 欧洲 0.58%， 日本0%，发展中经济体中国是 4.38%， 印尼 4.88%， 泰国 3.68%， 我国 4.08%。 如果2023年的经济列车需要找一个足够大的国家或者地区来带领，那中国大陆就是火车头的不二人选。接下去我们看一下各大机构对于2023年中国经济的预测。第一，经济增速的回升，但复苏的基础仍然脆弱。在去年非常低的增长基础之下，今年中国的经济增速将会大幅上升，中国的 GDP 很有可能超越预期，达到5到6% 之间。第二，线下消费的需求回升，但仍然存在消费能力与消费意愿不足的问题。自从疫情发生以来，中国国内的消费需求不足，消费意愿不强，导致储蓄率大幅提高，线下消费却严重受挫，服务业尤其明显。但是在1月8号解封之后，预测将会带来一波报复性的消费高潮。第三，房地产市场回升，但仍然存在供应商制度问题。房地产市场会回升，但回升的速度没有想象中那么快。一线城市虽然需求的潜力大，但是供给量不足。至于2、3线城市，则是需求量能力不足，造成供给过剩。第四，制造业回升，但仍然面临许多挑战。中国在过去几十年奠定的制造业基础是非常坚固的，具有很强的韧性，配套与补助能力极强，产业供应链体系完整。一旦走向全面的复工复产，优势会更加明显，产品竞争优势在全球一向有极大的口碑。第五，投资者信心回升，但仍然存在社会投资低迷的问题。投资者今年会投资更多在中国市场，尤其是中高风险资产，将会有触底反弹的可能出现。普遍对于流动资产投资相当乐观。另外，房地产、
高端制造业、数字化基础设施以及新型的商业形态也会受到投资者的高度关注。一年之计在于春，如果你想对抗日益严重的通胀问题，不妨趁着佳节期间好好的规划一下2023年的投资计划。而中国市场绝对是你投资组合之中不可或缺的一个重要标的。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祝福大家在2023癸卯年突飞猛进，宏图大展，异军突起，有利可图，身体健康，万事顺利。我们下次见，拜拜。